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简易厨神 Jenna， 今天就跟大家整一个很简单的气炸锅食谱，流心芝士西多士，听落都觉得很吸引呢，那我们即刻开始啦。好香啊，等我即刻帮大家试味啦。西多士气炸得好脆口啊，中间嘅流心芝士令到味道更浓郁好味，而且用气炸锅制作方便之余又唔会油腻，五分钟就可以轻松整到，以后喺屋企都可以叹到咁好味嘅茶餐厅美食啦。Yoo-hoo！